村子里面发生过很多很多的事。都说东北人自带语言天赋，能让东北人都张不开嘴的，估计也只有粤语歌了。对，可惜我不会唱粤语，不然我就很想唱。东北人学粤语是有天赋。我太没天赋了，那你一定是没听过我的粤语。你当我是浮夸吧，夸张只因我很怕，是木头是石头的话对刀子一马。汪苏泷出了名的说话唱歌两张嘴，可当他唱起粤语版的有点甜，愣是唱了一股子泰国味。在这里可以给大家来一个粤语版本的有点甜。二胡了，那一定要听一听。是你让我看见干枯沙漠开出发芽朵，是你让我心有每天为泪写一首情歌。我想听粤语歌，识货啊，老妹儿，我的广东话现在完全 OK。 我跟你讲，我给你来一个啊。如果说汪苏泷唱的粤语是泰国味，那刘宇宁粤语歌妥妥咖喱味的。上一秒的刘宇宁有多自信，下一秒的他就有多好笑。你爱也吻却用笨，换一个吧。有谁你爱也有苦是生是忧，学不到基因紧过一段日子，令你输够是君你走不到他无应你无。苦练粤语20多年，一事无成，一事无成。谁能想到连李健这样的实力歌手唱粤语歌也翻车，一口塑料粤语甚至逼疯李克勤，我屏幕都要笑裂了。他在我面前唱红日，当然他的粤语比我的普通话更烂。我是李健，我是李健，生生不息，生生不息，哇，四个字念错仨。但我的粤语是那种得多听几遍，越听越像粤语的一种粤语。我如果命里早注定分手，无需眉目加以温柔。如果情是永恒不老，怎会分手？人你怎说难守我本分，始终相信沉默是恩。而要说能把粤语歌唱好的东北人，毛不易开口。毛不易应该是我见过东北人里面粤语最好的一位了。多年苦雨再让我感受一样，而那首分分钟需要你，原来毛毛唱的不是歌，他唱的是我的心啊。最后让我们一起来听听吧。有了你开心的乜都千心满意，咸鱼白菜也好好味。我与你永共聚，分分钟需要你，你似是阳